大家好，这里是北风网，我是安迪。上一节课我们学习了这个 XGS 的一些就是 MVC 的模式，然后呢我们对这个系统演示系统呢进行了一定的改造。在我们的这个顶部啊和有了一些 logo， 有文字介绍，然后左侧呢已经有了导航菜单。中间这个区域呢就是我们的一个办公的一个就是业务处理的一个板块。那么我们这节课呢将继续学习，就是说如何动态的来创建就是一个模块，动态的在我们这个标签页里面呢，就是这个卡片页这个 center view 当中呢增加一块就是业务办理的这么一个页面。那么首先呢我们去改一下我们这个菜单信息。我们呢今天的目标就是说建一个用户列表，然后呢可以在点击这个用户列表的时候呢将这个用户列表啊增添到我们这个首页的后面。那么好，我们先去改一下这个江城数据。这里呢我们叫用户管理，然后这里呢叫用户列表。我们的目标呢就是在创建这个就是在点击这个用户列表的时候呢，我们的首页后面应该增加一个页面，就是说用户列表的一个这么一个页面。那么好，我们呢就来创建一下这么一个用户列表的这么一个文件夹。然后在里面创建四个子的文件夹。Container Model再就是 store， 然后呢是 view， 我们呢首先来创建 view 层，在 view 里面呢我们首先创建一个用户列表，是不是？我们需要在这个点击这个用户列表这个节点的时候呢，在后面新增一个用户列表的这么一个卡片页。那我们就现在就定义这个用户列表。指明它的继承类。为它取一个别名。这样子方便我们在这个 container 对这个 model store view 他们进行联合之后呢，我们可以通过它的别名就能够找到这个实例，这样子节省我们代码。我们在取别名的时候呢，最好遵循这个 ESS 它默认的一种写法，就是全部采用小写。大家注意啊，别名。最好的使用小写。我们在前面学到，在定义一个 grid， 它有两个必须的配置项，一个是它的 store， 是不是？另外一个是什么？另外一个是它的 columns。那么我们前面学习到一种写法，就是可以把一些就是有变换的比较灵活配置的一些东西呢，可以写在这个 int complement 这个方法里面。那么同样我们现在呢也这样写。
在这个方法里面呢，我们声明一个变量等于 z， 幂等于 z， 然后通过这个 ex 它的这个 apply 就附加，将我们的一些项呢附加上去。我们要附加什么上去？首先附加一个工具栏，顶部的工具栏，好吧？然后呢，里面呢，我们来放几个按钮。昨天我们就是说上节课我们有讲到，我们可以对 XJS 它的一些就是说一些类型呢，我们自定义一些配置项进去，以便我们自己使用。我们昨天可以通过就是说上节课通过这个对一个按钮啊，它我们自定义了一个配置项叫 IF， 或者是你随意什么定义的，然后通过这 controller 里面呢，再根据这个自定义的配置项来找到这个按钮。然后再来处理这个按钮的一些点击事件的一些逻辑。同样我在这里呢，包括以后呢，我对按钮都会自定义给它添加一个属性叫 IF。 还有一点就是说这个 XJS 它对这个就是单引号和双引号它没有一个明确的这种就是说区分，只要是这种成对的引号引起来的内容它都作为这个字符串在识别，所以说大家看到我有时候又在用双引号，有时候在用单引号，这个是根据就是写代码有时候一些习惯太快了，那我就没有去那么严格的都统一用双引号啊，没有统一用单引号。我们呢创建一个新增按钮，我们多放几个按钮进来。那么我们这个顶部的这个就是说工具栏呢就为它声明好了，我们还要在底部放一个这个分页控件，是吧，分页的这么一个工具栏。那么我们现在呢还是用这个 XJS 它提供的这个分页控件，我们呢没有对这个自定义就是我们前面学习的那个自定义与页码的这自定义页条数的这个自定义这个控件呢还没有引用的，没有引入到我们这个项目当中来。哎，就是说我们现在还是采用 XJS 它提供的。同样它呢也要指定一个 store， 现在我们是不是还没有创建 store 的，对吧？我们先把这个 grid 写完，接着呢我们就去创建一个 store。 这里面要有这个 columns， 它里面要放些什么列，这个呢就要由我们的这个 model 来决定了，对吧？我们 model定义了什么列它就放什么列，是不是？那我们先呢来创建这个 model。 同样我们要定义它，指明它的这个父类从什么地方继承出来的，然后呢再来写它的这个有什么属性。
这里为了节约时间呢，我就简单写四个就行了。然后我们再来创建这个 model。对，创建这个 store，说错了啊。在对这些文件取名的时候啊，大家就是说最好呢有一个这样的一个规范。什么样的规范呢？就是说我们这个模块它是标识的是哪一部分的信息，比如说我们现在是用户信息，我们就叫它 user。然后呢，它的这个相关的里面的各个模块、各个文件夹呢，我们就。各个文件夹里面的这个文件呢，我们就通过这个模块名称再加这个文件夹的名称这种方式来进行一个布局，这样的一个命名，或者说这个类型是什么样子的，比如我们这里叫用户列表，就是 user grid，对吧？然后我们这个用户的一个 store，叫 user store，这样。为这个 store 呢，指定它的这个 model。然后再指定它的这个代理，它的 URL，是吧？它的类型是 Alex。它的 URL 呢？现在嘛，我们先不写。我们这次呢，主要是进行这个界面上的演示。它有没有这个实际真正的数据呢？我们先不要去，不用去理会。那么我们这个 store 呢，就已经就是说已经定义好了。我们在这个 store 呢，配到我们这个 grid 里面去。同样，我们现在呢也能够完成这个 columns。最后一个，它的年龄。大家要注意，通过这个 int comprehend 这种方法来附加，就是来添加它里面的内容的时候啊，大家不要忘了最后调它的这个 call parent 这个方法。如果大家忘记调这个方法了，很有可能我们在这个初始化这个 grid 的时候啊，或者初始化这个面板的时候，初始化这个视图的时候会失败，因为这个没有，就是说没有调这个方法。我们通常呢会在外层建一个大的一个就是说一个容器来包含里面的一些。子容器、子空间，就有点类似于我们这个 main view 里面呢，放了这个 center view 和这个 top、west、east 等等。同样呢，在这个 center view 里面呢，我们又创建了一个容器，然后里面呢放了一些子的小的模块。那么同样，我们这个地方呢，我们这个用户模块，就是说一个用户信息的模块，它是不是包含一个列表的展示？同样，它还要包含就是说。查看这个用户的一个详细信息，以及对这个用户信息进行一些编辑和这个新增等等一些操作。所以说呢，它涉及的，就是说它的
这个 view 层呢可能是多个，对吧？比如说可能还有一个 user a 的这么一个文件，对吧？它是负责添加用户的，对不对？还有一个 user 就是说就是 user i 次就是用户编辑，有这么分别，有这么些页面，这么些 JS 文件，这么些面板，我们现在就不解，是不是都可能在同一个，就是说在这个同一个界面上出现？那么这种情况呢，我们最好是就是为了建一个大的容器来包含这些小的，然后这样子我们就建一个大的。我们将它取名为 layout。这个 layout 这个页面呢其实非常简单，可以呢完全就是说我们将这个 main view 它里面的内容拷贝过来就可以。我们改一下，同样这个地方呢，我们这个初始化的时候啊，就要为它添加一个这个表格进去，是吧？就是将我们的 user grid 添加进去。那么这样子呢，我们的视图层然后这个 model 层呢就已经完成了，就是然后唯一还没做的就是我们这个 control 他们的一个桥梁，他们的纽带我们还没有写，就是 control 这个文件。声明啊，指明它的这个继承，它是从这个 app 点 container 继承出来的。然后呢，我们这里呢，同样也写一个 ifs 对这个 user grid。进行一个这样的一个引用，方便我们在后期啊对这个 user grid 操作的时候能够快速的找到这个用户列表。这个名称呢 ，if 这个名称呢是可以随便写，但是这个 selector 啊就不能随意写了，一定是它的别名，对吧？接下来我们就完成这个 int 方法。通过这 container 里面，我们如果要做什么样的监听，比如说对这个表格做一些什么样的监听，哎，就可以在这里进行处理了。或者是对这表格上面的，我们不是放了几个按钮吗？对这些按钮的一些监听呢，都可以放在这里。接下来呢 ，container 作为这个 model 层，这个作为这个 model 和这个 view 的这个桥梁纽带，那么它是不是要对这些文件进行一个接口的配置啊？那么我们在这个地方给这个用到的一些 store 啊，进行就是说配置。
那么好，我们这样子呢，基本上就已经完成了这个模块的 MVC 的模式的一个编写。那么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呢，就是将这个配置在我们的这个菜单当中去。哎，就是说我们这个让它分别配给我们的这个用户列表的 value 和 controller。接下来呢，就是这个 controller。好，现在我们就已经将这两个类啊，分别配置给了这个用户列表这个节点。那么我们在点击这个节点的时候，就要对它进行初始化，是不是？那我们这个初始化的方法呢，还没有写的，我们现在还是只是给出一个弹出的一个提示信息。那么好，我们现在就来完成这个初始化的方法。由于我们这个数的节点点击这个事件呢，它有六个参数，我们呢只用到第二个参数，第三个参数呢就基本上没有怎么用到。那么呢，我们就写这三个参数，在这个里面呢来完成。当点击这个节点信息的时候，动态的创建一个这个卡片页。首先呢，判断这个当前这个节点呢，是不是叶子节点，对吧？它只有是叶子节点的时候呢，我们才对它进行一个创建。如果不是，它肯定下面会有子节点嘛，是吧？它要展开，而不是创建 tab 页，而是它展开它的子项，对不对？我们看到这个界面，是吧？它如果不是叶子，这个用户管理它不是这个叶子节点，它是要需要展开的。然后呢，再来检查它是否定义了这个 view。如果都定义了，那么我们呢，再进到这个逻辑里面来处理。我们的一个思路是，如果我们这个页面上，假如哈，我们这个页面上已经有了这么一个用户列表，那么我们就不用再创建了，而是呢，将当前这个用户列表呢，给它激活。哎，可能当前不是。如果我们这里有多个 tab 页啊，可能是一个是用户列表，一个是二级菜单等等等等。而当前呢，我们看的是二级菜单。如果我们点击用户列表的时候，这里已经有一个用户列表了，那么我们就不用再去重复创建了，而是呢将当前这个用户列表呢找到并且激活。那么如何找到这个 tab 呢？在这个 center view 里面如何找到？那么就要根据 ID 找，对吧？那么我们首先呢，就在这里声明一个 ID，然后我们再来找，怎么找呢？就是在这个 main，在这个 center view 里面找。这里就用到我们上节课学到的啊，这个 if 它自动的创建这个 get 方法，然后通过调这个 get 方法呢，就能够返回这个类型的实例。那么我们在 center view 里面来找这个 tab。就是说，在 center view 里面来查找它的子组件有没有一个 ID 等于这个 ID 的。那么如果有的话，
如果没有的话，如果这个没有这个 ID 的，没有这个 tab 的话，那么我们就来创建，对吧？那么如果有的话呢，我们就将它激活，对不对？这是如果有的情况下，我们就将它激活 set new，哎，set new tab，然后将这个 tab 呢传进去。如果没有的话，那么怎么样？我们就要创建了，是吧？那么创建这个 tab 呢，我们首先要检查一下它的 container 是否被初始化。为什么要首先检查它的 container 被初始化？我们回到我们这个 layout 这个地方，我们这里是不是用了一个别名，对吧？我们因为这个地方用了别名，别名的产生的原因是，这个 container 里面呢，它在初始化这个 container 的时候呢，分别去初始化了这些，哎，store models values，它分别去初始化了这些，然后呢，才能够知道这个 for 点 user 点 view 点 user grade 它的别名呢是 user grade。如果你不先初始化这个 container，而直接在这里通过这种方式来引用这个 user grade 呢，它是会出错误的。那么好，我们就首先呢来初始化这个 container。我们首先来检查这个 container 是否被初始化。同样啊，看它是否被初始化了。那么就通过这个 exit 它的一个 class manager 来检查。点 is correct 是否被初始化？我们呢，这里就传入这个 data 点 container。那么如果没有被初始化的话，它为假的话。那我们是不是要来初始化呀？有一个 get container，我们复制一下上面的内容，然后呢，叫它的 int 方法，这样子就初始化了。这样子呢，这一步呢就完成了这个 container。的初始化的一个检查，如果没有被初始化，那么它就初始化了。接下来，我们呢再来创建这个 tab 的时候，创建这个user layout 的时候啊，就不会有任何的问题了。那么现在呢，我们就来创建。这里是因为没有创建，我们就来创建，好吧？Correct，传入这个 record 点 view。同样，我们就要为它指定一个 ID 了。这个 ID 呢，就是我们开始声明的这个变量，是吧？指定一个标题，标题呢，就是我们这个，就是说这个节点，这个竖节点的标题。这样仅仅是创建起来了，那么。我们还要将它增加到我们的 center view 当中去，并且呢，将它激活。我们拷贝一下下面的代码。这样子我们就完成了这个模块的，哎，就是说动态创建的一个方法。来，我们来可以运行一下，看一下效果。我们由于新增了一些文件呢，所以我们最好发布一下。启动 Tomcat。现在呢，好像并没有出现我们想要的一种效果，就是说点击这个用户列表的时候啊。并没有出现这个用户列表，这是为什么？我们
打个断点进来看一下。Correct view to correct view 这个地方是吧？我们打个断点进来看一下，跳进来了。我们看一下这个 record。好像呢这个 view 啊没有拿到值，说它未定义，对不对？未定义，这是为什么？这个呢就要回到我们上节课对这个 model 这个 menu tree model 这个定义的时候，这里去我们这里是不是没有写它的那个就是说父类啊，对不对？所以说呢这些属性呢在它里面是无效的。那么为什么我们的 text ID 等等这些是有效的呢？这是因为我们刚好运气好，因为呢因为这个 tree node 就是说那个节点信息啊它默认是有这些属性的，而比如说这个 view 的 container 它就得不到了，这就是这个原因我们呢没有写它的这个父类。我们这样子写了之后呢就应该拿到它的这个 container 了，拿到这些属性了，好像有一点点错误，是不是？这里其实有两个错误，我们看一下 record 的意思，那么肯定就是我们这个单词写错了，我回去看一下。这个地方写错了，刷新一下。还是没有出来，看一下一个错误啊。这里啊有一个这个少写了一个逗号，我们回到这个地方去处理一下。哦，我们这个有这个我们的 columns 啊并没有就是说完全它的列和我们定义的这个 model 好像没有一致。我们检查了一下，就是这个地方这个方法名称写错了，然后呢我们再去回到 store。 那个 store 呢由于我们现在并没有指定这个就是说相应的 URL， 没有我也没有构建假数据，所以说呢我先把这里注册起来，然后呢我们现在再来跑一下。现在呢我们在点击这个用户列表的时候呢，页面上就已经新增了一个这个用户列表这么一个卡片，并且呢处于一个激活的状态，就是说它是处于当前激活可用的这么一个状态，对吧？并且我们可以通过点击这个 tab 这个表头呢来进行相互的切换。那么同样道理，我们如果需要创建其他的模块，是不是只需要按照我们这种格式，哎，这种文件夹这种格式创建一个这样的模块，然后呢将其配置在我们的这个菜单信息当中去，是吧？然后我们再点击这个它就会动态的创建一些，比如说我们现在点这个节点，
它应该是会出现错误的，会给我们提示一些错误。我们把这个 Firebug 打开。登录，我们点击第二节点，是不是这地方已经出现了两个错误？我们可以通过这个 Firebug 来看一下，就是说它呢并没有找到这个 Controller， 是吧？没有发现这个 Controller， 对不对？就是因为我们现在这个除了这个用户列表这个节点信息配置了正确的这个 Controller 和 View 之外呢，其他的节点信息都没有配置，对不对？那么我们现在就是说通过这种方式，以给这个菜单指定了它相应的 view 和 controller 之后，再通过我们这个 main control 里面这个 do collect view 这个方法，是吧？先检查这个页面上是不是已经存在这个 tab， 如果有就将它激活，如果没有就首先来初始化它的 controller， 然后再初始化 controller 之后，再进行一个 tab 的一个创建，然后再将它加到我们这个 center view 之后，再将它视为激活状态。我们的这个从代码上来理解的话是这样子。那么我们的实际效果来看一下啊，也是登录点击用户列表，然后呢它创建了一个就是说用户列表这么一个 tab 页，并且呢处于激活状态。如果我切换这个焦点到首页这个地方去，我再次点击这个用户列表，它是不是会创建吗？它肯定不会创建了，它会找到这个 tab 页，并且将它激活。我们来将它视为可关闭。如果我们在当前把这个用户列表关闭之后，我们再点击它，它是不是发现找不到了？找不到了之后呢，它就会重新再创建，是吧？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如何动态的创建这个 tab 页以及初始化 controller 这么一个方法。那么现在我们是不是要在里面写一些增添改查的一些方法呀？比如说我们点这个新增按钮的时候，需要弹出一个窗口，我们填出一些信息，然后呢在弹出的窗口点击保存的时候呢，我们再关闭这个窗口，并且将这个信息呢提交到后台数据库。那么我们现在就简单的写下监听一下这个新增、编辑和删除按钮，分别监听一下这三个事件。分别监听一下这三个按钮的这个点击事件，应该这么说。同样，我们通过自定义的这个IF 这个配置项来找到这个按钮。我们呢将这个 do button click 这个写成一个通用的方法，然后我们在这个点击这个按钮的时候，这个方法里面做个什么事情呢？就是弹出你所点击的这个按钮的这个文本。我们看一下是不是这样子的啊？同样，我们把这个编辑和删除的按钮呢，也做这样的一个点击的监听的处理。
刷新保存，我们再来刷新一下这个界面，点击用户列表，点击新增按钮，是吧？你点击了新增按钮，你点击了三编辑按钮，你点击了删除按钮。那么现在我们已经能捕获到这个 grid 上面的按钮的这些点击事件了，那么它的逻辑呢就应该好处理了。那么这节课呢，由于时间关系，这个具体的细节呢我们就不再讲了，大家一定要明白这种思路。我们这里来回顾一下，首先我们要创建相应的这个一个模块的文件夹，按照这种规范的格式嘛，创建它的 container model store view 的子文件夹，然后再分别在它的子文件夹呢创建相应的这个文件 view， 我们就放视图，就是放这个显示这一块相关的一些内容，比如说我们这里就是放了一个用户列表和一个用户的一个布局。这个呢表示以后我们还可以啊通过就是说对其他的一些那个 view 呢在里面显示。我们这里通过的 create， 我们这里换成了这个 xtape。哎，我们这里换成 xtape。效果呢是一样的。出了个错误。名字未定义，那么说明我们的别名呢有一点点问题。写错了。就是说通过先创建视图，然后呢再创建这个它的 model 以及 store， 最后我们再来创建它的 container。 container 里面做的事情呢，一个是要对这个我们的一些按钮啊一些组件的事件的监听要在这个 container 里面进行编写，然后呢在它的 stores models 以及 views 这三个配置项要对相应的文件呢进行一个配置，这样子呢就基本上完成了我们的这个MVC 啊这种模式的一个模块的编写。这里呢我们好像并没有用到这个 IF 是吧，那么我们现在呢可以试一下，尝试着来通过这个 list.getUserGrade 这种方式来获取这个表格，通过这个 list.getUserGrade， 然后我们在这个标题这里嘛为这个表格呢创建一个 title， 用户信息我们叫做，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呢再来找拿到这个表格的这个 title。我们刷新一下，看一下是不是已经拿到了那个 grade。 在面板用户信息你点击了新增按钮，对不对？我们就是说这里这个表格它有一个标题叫做用户信息，然后呢我们通过这种 list.getUserGrade 呢是能够拿到这个表格的。在前面呢只要你做了这种 IF 的一种配置。那么好，这节课呢就介绍到这里。